这个小龙虾今年的价格啊，一直都是这种居高不下，现在还要20块钱一斤，这里是25块钱的。我们先准备个干净的牙刷，给它洗个澡，这样子逮到，洗刷刷，洗刷刷。戴个手套就不怕它夹到了，所以就可以放心的干。选龙虾其实最好是选择像这种青壳的，它的肉质比较紧实，并且肉也多。像我现在手里面拿着这种红壳壳的，它比较老，肉没有多少，并且肉质口感也不是很好。当然，青壳的龙虾可能会贵一点。龙虾全部刷干净过后，尾巴这里中间这样子转一下，一扯就把虾线扯出来了。这个小脚杆这里也是同样的办法，轻轻的逮着，一扯就把这个虾囊给它扯出来了。然后就是虾的呼吸的肺，很脏，非常的简单。这个龙虾去好虾线，还有虾脚杆过后，我们从脑壳这里轻轻的剪一下，把这一坨黑色的东西给它撬出来，不要。然后就这一点点，这个虾黄一定要保留哦。再从背部这里给它开一下，这样子等下方便吃。一个龙虾就彻底的打整干净了。脑壳这里剪开，去掉这个虾囊。小龙虾全部打整干净了，其实也没有多少。平时我们一般都是做的香辣小龙虾，或者是麻辣小龙虾。今天我们要来做一个紫姜小龙虾，切成丝。青红2荆条一样准备几个，把它们切成那个壳壳儿。再来一点泡的2荆条，切一下之后把它剁碎。再来准备一点姜葱蒜，姜蒜给它配一下之后剁碎。在饭店里面做小龙虾，一般都会用油炸一下，但是我们家里面呢用油炸不是很方便，所以我们还是选择传统的煸炒方法。92号的植物油来一点，油温烧至6成热，下龙虾，大火煸炒。这个方法的话，既可以省油，又能够让龙虾达到香的口感。全部炒香过后，先给它倒出来控油。锅内留点底油，下入干的青花椒，来一点四川豆瓣儿，宰好的泡椒末，小火一起炒香和颜色，再丢入一点鲜花椒、姜葱蒜末、青红椒一点，紫姜丝一点，下入炒好的龙虾，拨转，来一点喝剩的啤酒。1瓶就够了，调味一点糖、胡椒、鸡精、生抽，转中小火给它煮个5到6分钟，把它煮入味。时间已经烧来差不多了，把剩下的紫姜还有小青椒放下去，淋一点花椒油，和转呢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这个味型老板肯定会喜欢的。这个龙虾我给它大致的摆了一下，现在把这些料渣放到中间，非常好吃的紫姜小龙虾就做好了。蒸子煮出来的小龙虾入味，并且肉质鲜嫩，吃起来爽口又过瘾，夏季必备的一道好菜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着，有时间的时候试着告一下，不喜欢的免费看完就撒个。龙虾刚刚做好还没有开吃，老板就说给我儿子打包去，他最喜欢吃了。哎，我们就吃这个调料，这个肉的话就给他吃。他最喜欢吃这里面的那个虾黄。你先尝看好不好吃呗，不好吃打包去，大家不吃怎么办？好吧，再尝一个。哇，这2个是下饭的菜，这个龙虾毕竟只有这个香料下饭。他绝对喜欢吃。下回子多买一点。看，因为我也不喜欢吃龙虾，多了的话你做出来它口感又没那么好了。我喜欢吃里面就是紫姜，
我儿子真的是享福啊！还想什么福？你又不吃，有好吃的，然后读书跟我不长进。是不是当了父母以后，都是把好吃的都自己舍不得吃，留给自己的小孩吃？应该是的。所以说当父母很不容易啊。嗯。有了小孩就能深深体会到这一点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对自己的父母好一点。加油干饭。我就是干饭人，我就是正儿八经的干饭人。干的一身都是这个肌肉，好硬的是。那这个饭也没有白干呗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做一个鲜花椒油，我用的是这种宝鲜花椒，因为现在这个季节嘛，今年的熏花椒才刚刚挂果，所以平时做一般都是用的这种。这个一袋里面有300克，有录过这种小包，今天就做300克，做一个大包的。现在加入一点清水，把它清洗一下，顺便解冻。大家记得提前拿出来解冻哦，我就是忘了提前拿出来。这种宝鲜花椒一定用的时候要清洗一下，尽量不要直接用。清洗干净过后，把它捞出来，控一下水，给它哈开。干的红花椒15到20克，大家可以去市场上面买一点，加点温水先泡起。现在来准备油料，姜、葱、蒜还有洋葱，主要就是用来拉油的。清洗干净的老姜切成薄片，葱的话长节就可以了，蒜切厚片，洋葱切细丝。红花椒大约泡5分钟过后，也把它漏出来扣水，不能泡太久了。泡太久了的话，它的麻味和香味就彻底没有了。泡一下并不会减少麻味，而是把它的涩味给它泡掉。油准备个600克，油和鲜花椒的比例一般就是1比2。如果追求麻度比较高的朋友，加500克就够了。做鲜花椒油的东西我们已经全部准备好了，先休息会儿再来弄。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鲜花椒是怎么保存的。其实并不是大家想的那样哈，摘下来之后就把它放在冷冻室里面冷冻，这样子冻是肯定会冻坏的，大家想一下就知道了。比如你把菜直接放到冷冻室里面冻，肯定要冻坏。鲜花椒摘下来过后，第一步是人工挑选，把刺啊还有那些残渣挑了不要。第二步是用风机把里面的那个花椒叶子有一些出来不要，然后再是清洗1次，清洗2次。然后再用蒸汽灭霉，必须要把霉灭掉。蒸汽的那个水不是普通的水，是用的纯化水蒸的。最后再来速冻分装，然后再冷冻。所以说它不是我们想的那个树子上面摘下来就这样子。蒸汽去霉的话会流失一点点麻味，因为这种鲜花椒本来就是突出它的清香味，并不是那种特麻的味道。如果喜欢特麻的，可以用干的青花椒，就是特麻的。我们用的就是这一款。一大包里面有录过小包独立包装的，我们平时做菜的时候用呢也是特别的方便，一包一包的用，比较方便保存。有想要的朋友可以点击下视频下方的链接就可以购买了。现在我们开始干，锅已经烧干了。炼花椒油可以用普通的植物油，家庭条件比较好的还是用纯正的菜籽油香一些，不能用动物油和花生油，因为天气冷了之后它们会硬起来。油温烧至5成热，下这些小料拉油。我们主要就是取其香味，用小火慢慢的炸，这些料渣全部炸干香过后，把它漏出来。现在关火让油冷却，油温已经冷至3成热。现在把这个鲜花椒放进去，红花椒也放进去，开最小火，不要慌，不要忙，慢慢的来。这里切记不能用大火啊！如果用大火把花椒炸糊了的话，整个花椒油就废了，真的是废了，它会发苦。用这一种低大的火就可以了。炼制的时候轻轻的翻动，大家要注意整个过程油温都不能高于120度。如果油温过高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把火关了。现在我已经闻到了非常浓郁的香味，用个盖子把它扛起来，自然冷却，这样子焖着。现在这个已经冷却了，揭开，超级的香，把它倒入这个盆中，
擦开，让它在油里面泡起。现在用保鲜膜把它封起来。鲜花椒有阵子煮好过后，把它扣到冰箱里面冷藏3天。3天之后，我们再用一个漏勺把这个花椒过滤掉，只要油，然后油沉淀一下，最下面有一点渣子也不要。当然，3天过后，这个花椒它可能会在油里面泡了之后，慢慢的会变成黑色，这个是正常现象啊，不是我们把它炸黑的。炸黑了的话，它就会发苦。非常简单的鲜花椒油，不晓得大家学会没有啊？这个我去年也做过，味道确实是不错。大家记住，一定要加一点这个干的红花椒进去，这样子麻味才够浓，然后香味也有。如果是纯正的这个鲜青花椒的话，它的麻味没那么浓啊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撒够了，我是想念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